好，你的毕业之作还没有，还有一只尼罗河的，还有一只尼罗河，还有一只尼罗河，准毕业之作。哦，即将要结案了。对，要结案，要 case close。对，这总共有几只？六只，六只嘛。啊，这是我第五只，第五只了。哦，名称再帮大家讲一下。白泥翩翩，白泥翩翩。对，好，白泥翩翩听起来很像蝴蝶翩翩。就是白色蝴蝶这样子一直在拍打翅膀的，应该是非常适合今天的天气啦。嗯，因为这个牌子的香水就是著名的，就是清透跟轻盈。是，我们刚刚中午正好在这个微微的阳光之下呢，去丽晶酒店的对面不是有那个林森公园吗？哎，是是。哇，我们在那边吃汉堡王。在那边公园席地而坐吃汉堡王，这画面真是美，就很像白泥翩翩的感觉。哎，你知道在1992、1994的时候，那一片那两个公园那两片还是很多老旧的房子，你知道吗？哦，我知道，真的假的？那你有看过吗？没有啊，当然没有看过。老旧的房子你没看过？没有。你连它拆迁你都不知道？不知道。啊，我知道。对啊，我住的是那个，它是汀州路后面那边。汀州路那边，对，哦，因为三总后面那边，哦，三总汀州院区的后面，公馆那里去哦，应该不到公馆，就公馆跟台电大楼中间了。OK， 好吧，那果然，你不要故意假装林森北跟你不太熟的感觉。哎，我还真的不知道哎，对啊。好啊。没看你拆盒子拆那么久，白泥翩翩，白泥翩翩，你自己有没有先了解一下这一支味道？我就直接收了，对。好，那先猜想一下，你觉得白泥翩翩什么？应该是白花吧，柑橘白花，柑橘白花。它的这个系列几乎都是柑橘加白花，对，对不对？对对对对。哦，那再走一次，这个几 K 金？十 K 金，还是皇家奢华系列嘛，对不对？限定版嘛，对，75ml，它只有75ml，也没有其他的，也没有其他的那个容量。是，这个其实在镜头前就是蛮美的，真的，都没有摸，对，碰触过来。哇，好来，摆在那边就是一个，就是一道风景，对啊，就是一道风景，对。哇，真的耶！橙花，橙花， okay, 我看到橙花了。好，对，我们先闻一下，再来跟大家介绍。对，哦，这个插销它是没有盖子的，它直接是插销，对不对？它有盖子啊，哦，它有盖子。哦，好，这个盖子最值钱了，这盖子几乎是将近价差快两倍，对啊。哦，为了这个盖子差两倍，对，为了个盖子跟金牌啦。嗯，好，是，来我们闻一下橙花，嗯，再来一点嘛，这个他们就不要喷了，好不好？这个他们就不要喷了，因为这个太贵了。哦，这柑橘皮，然后你知道橘子以前我们拔下来有一条梗，还有叶子，我觉得这个画面就是啊，有橘子加梗。然后连带叶子，有在那边的味道，对不 对？哇，这描述的太好了。那个整个是清新的 fresh 的那个柑橘调前面，对。然后现在开始橙花有一点点跑出来了，嗯，你闻得到出来那个沐浴完的清爽，但是却没有清洁用品的味道。是，橙花做不好有点像，老实说像清洁用品。嗯，如果你要用一个最贴切的形容词，我可以跟你讲，叫，我可以说吗？说啊，白兰洗衣粉。好，白兰洗衣粉。哇，这一支真的很新鲜的柑橘皮耶，哈！我不是说剥开了皮，而是它整个还没有剥开，你闻光闻外面的皮，你就会闻到这一个对清新清爽的味道了。哎，很好呢。这一支是几支奢华限定版系列拍下来，我觉得这一个是最有画面的。可能那个时候我们拍的时候，大部分天气
都是比较阴冷啊，比较冷一点，阴冷。那今天这个天气气温，我刚才离开车子的时候看一下室外温度，大概27度，是，所以这个时候是非常适合，对，非常适合柑橘调的呈现，就是，对，因为现在已经快三月中了嘛，我们喷了。快要半年的秋冬的香水，差不多也要准备要换季。换季，对，其实香水也是要换季的。对，對香水就跟衣服一样。对，冬天适合穿什么装？好，木质调。对，夏天适合穿什么果香调？对，对不对？柑橘调。好，这就是我最近常说的一件隐形的衣服，这是衬托你气质的最佳武器。好，那我等一下怕。我去等一下去客户那里，客户都那个爱上我，这怎么办？对，就像蝴蝶一样翩翩飞来。啊，对，人若芬芳，对，什么自来？桃花自来，蝶自来啊！啊，桃花自来，花若芬芳，嘿，桃花自来，等一下桃花就来了。桃花 ，OK， 好，祝福你那个第二春展开。啊，可能没有办法，对啊，可能没有办法。虽然我的手机号码也是。也是20年没换，但是打来的通常只有讨债，就这样。对，之前有什么债还没还？对。好，哦，来这一支让你觉得现在是在什么样的场景？它就是真的是一个橙花干净的味道。那我们如果跟不认识的人见面，他都可以感受到你的这个干净，然后是白色的形象，是那是一个正向，非常正向的。对一个形象，嗯，一个非常正向的形象，是，对。那你可不可以香调宝再打开，借大家看一下，好不好？那我要先描述一下，我觉得现在这一支在我身上是呈现什么样的感觉？我有做笔记啊，你知道吗？真的假的？真的。这个哈，因为我平常我还是要做一些功课的，不是只有在这边扯一扯，不是只有汉堡王跟麦当劳，对吧？那我们先画面走一下，香调，葡萄柚，前调哦，葡萄柚，柠檬，西西里岛香柠檬，你看都是柠檬柑橘调，真的完全呈现。中调有梨 ，Neroli 橙花，波斯树脂。基调有大米，我靠，居然第一次看到大米，白色香，还有 powder 元素，就是粉的元素啦。龙涎香哦，你看这整片都绿绿的感觉。这个牌子很喜欢用龙涎香哈，对吧？什么都要加一下龙涎香。那你知道我一开始闻到这味道的时候，我想象我是在这个西班牙的塞哥维亚城堡。你还做小抄啊？我的天！你知道塞哥维亚城堡？我给大家看一下。塞维亚吧，塞维亚。塞哥维亚。塞哥维亚。对。好。这一看就知道这个小超不会错。塞哥维亚是不是？那不是他，这是我自己看迪士尼国家地理频道里面《异境欧洲》里面现在正在介绍。我西班牙都是你一直讲迪士尼，迪士尼害我也去买了那个。那我告诉你，这一个是这一个塞哥维亚城堡是迪士尼一开始片头的时候是不是有那个蹦蹦蹦城堡那个是迪士尼创作的原型哦，它是从那灵感来的哦。我之前去德国的时候，听导游说他们是从新天鹅堡开始的，其实不是。事实上他们是从这个塞哥维亚城堡是创作原型。你看，我觉得我自己就是在这样的城堡，感受城堡里面的庄园里面，哦，充满绿意，还有蝴蝶这样。飞来那个 Josh 哥要不要喷一下安慰你昨天那个已经打包回家的心情？对，打包回家为什么打包回家？因为他的巴黎圣日耳曼昨天惨败给皇马，对，对，好，来喷一下好了啦。对，欸，那你一定不知道塞哥维亚这个皇宫，我不知道这个城堡有什么历史，对不对？我讲，我只有去过马德里跟巴塞隆纳。这个是西班牙的王宫。哥伦布是在这边受伊丽莎白女王接见，然后出航，开始去发现新大陆。就在，可你知道哥伦布是犹太人吗？对，因为他筹不到钱嘛。他最后因为当时西班牙在发展，所以他是去跟西班牙等于是募资啦。所以你看，从很早很早的年代就已经开始在募资。葡萄牙吧，麦哲伦才西班牙。
西班牙呢？他这边写西班牙，好不好？虽然你是历史系的 ，OK， 那我刚刚秀完我的学习了，来换你秀一下。来，他就是一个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闻起来就是高品质的一个橙花，那一个柠檬带给你的整个在这个气温有点高，对，的一个绿色让你冷静下来的味道。那后调因为可能还不到了，好，后调还不到。整个中前调就是一个非常非常舒服的好感香，是啊。那你在它的橙花没有太多的所谓清洁用品的味道了，你一闻就知道真的是它是一个高品质，有点像我那个礼拜天带肥猫去闻的那个 Acqua di Parma 高定的那个四号，四号的那只橙花也是给人家带来一个高品质、非常高品质的橙花，对，好，那支名字超屌的 ，OK， 叫我从未见过这样的女人。她一讲完，我们都哇，那就是在梦里的时候才会见的啦，啊，就是因为真的都不会见嘛。啊，对，我从未见过像你这样的女人，对 ，OK， 好，那我还是要跟大家秀一下，我所刚刚跟大家介绍这个城堡长什么样子。哦，有像有像，哦，我们多看几张照片好了。还不错吧，是不是就是迪士尼童话的原型？好，你看，有时候我们这个边看图片边介绍一下，让大家认识。OK， 他现在那个白色香有点起来，真的是一个让人觉得很舒服、很干净的味道，因为橙花已经让你感受到干净了，那白色香再加进去，就让你感觉到这个人真的是更干净了。对对，而且它洁白无瑕，洁白无瑕，而且又有一种贵族感，对，不是一般的这种商业香那种柑橘香调的，就是一镜到底的感觉，它还是有所变化的哦。而且它是一个好感香，就让你没有距离。有些香水它的气场太过强大了，反而会让人家觉得有距离感，那这个不会，不会，对，他就想要靠近你闻一下这个香味的来源，对对 对, 对，然后跟他说，哎，小姐，不好意思，借闻一下，好，好，谢谢，就可以离开了，这样。哎，就你喷的是什么香水啊？对，在哪里买的？多少钱？对，是 ，OK， 好，那可以交换个联络方式吗？对，可以，好，不可以，如果有遇到这样子的，好不好？通常是不可以啊，对，好。OK， 那我们前调呢已经进行13分钟了，我们需要先做个暂停，对，好不好？不要拍太久，待会回头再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支后调的转变。对，没问题，我已经发现它有点变化。拜拜，回头见，拜拜，回头了。白泥翩翩，白泥翩翩，白泥翩翩。刚刚在哪一个城堡？你就西班牙的，德国新天鹅堡。你就想像塞哥哦，塞哥，塞哥维亚，塞哥维亚，对，就是这个城堡都在塞鸽子就好了。哦，没有，我去西班牙都去看足球，对。好，原来西班牙，你有去过西班牙了吗？啊，去过啊。下次请你帮我们介绍一下旅游配合香水好不好？旅行西班牙，对，西班牙。哦，好不好？可以吧？因为我那个时候没有收藏香水的习惯，所以完全没有去朝这个去做功课，没关系。好消息是，人生可以重来一次，哦，好不好？婚姻都可以重来了，对不对？对，好，对，对，对，以前没追到，后来还是可以又追到，这样对，好，不管。那问题，你的手机要很好记，对不对？对，对，我实在还是很不喜欢去讲这一个人的任何事情，但最近新闻一直都很多，对。這個、我可以问一下，那三个字要怎么念？我只会念第一个字。我也不想，我不想记，都不想记。我宁可那个塞哥的城堡多记一点。好，好，来回头。就是马德里跟巴塞隆那记起来就好了。OK， 好，后调什么？后调现在橙花开出来，然后有一点点粉粉的，然后也白色香，它依然是维持了前调跟中调的那种让你觉得舒适感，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很好闻，然后又很香，但是却没有任何距离的一瓶，是非常非常闻起来，而且你可以闻到昂贵的味道，你可以闻到昂贵的味道。
目前在我身上，它这个柑橘皮一开始盛大的这个香气，慢慢的比较收敛，向下收敛之后，你有没有曾经闻过苦苦的这个味道？你会觉得是好闻的？你有没有曾经？我其实可以啊，对啊，对不对？对，我觉得这个是厉害到说，他把这个，因为柑橘皮最后是留下是苦的味道嘛，就那一层膜嘛，对不对？那可是这个苦的味道，居然在现在这支香水的后调表现的却是美好的哦，连苦的都很美。哇，这个真是很厉害耶！是，它可以把苦这个味道呈现的相当的美好，完全同意，完全同意。对，好、哦，这个如何你可以在这个生活当中把苦当成是美，那这个就是不容易的，是心境的转变了、啊。对对，好，那也是对人生的一种训练了，对不对？对，我早上才学到一句，你只有经过烈火淬炼之后，你才能够做成最坚硬的盔甲。哦，大火淬炼，好不好？但是这个过程绝对是难熬的啦。那这一支香水有一点，感觉有一点想要呈现，如何在辛苦当中你还可以自己找到快乐，这个是蛮重要的。而且它跟虽然它这种香调其实很多香水都有，但是做的把它调的如此出色，真的是。大概绝无仅有了，对，绝无仅有了，对，好 ，OK， 好，那我昨天又再学到一句，你要不要听听看？好，如果你我一直都您有任何的教诲，我都洗耳恭听。我没有教诲，对，我只是喜欢把我的新学习跟大家分享。他说，如果你经常在班上都是第一名，那应该显示你是分错班了。哦，那我如果是最后几名，也是分错班了，是吧？哦，对，表示说，如果你都在这个班级都是第一名的话，那表示你的池塘太小了，你应该要换个池塘。还有，我都是中学，对，因为优秀的人之外还有更优秀的人。好，我们不能太自己沉浸在这种。没错，没错，对，这点我非常同意，是吧？好 ，OK， 那所以我们要持续不断的保持学习，如同我们更进一步。对，如同我们虽然每一次来讲香水都，但是我们都掺杂了一些新的学习跟大家一起分享。对不对？这才会一起成长嘛。好，那你要再回头讲一下香水吗？好，就这个我给他满分十分。什么料？什么料？柑橘调啊，柑橘调、哦，柑橘调。我给他十分、我就给他十分。这么出色的柑橘调真的很少见。是。那大家如果有机会，一定要来这里试香。对对。好，这一支你会放在这边给我们试香吗？好吧，虽然你男人都是这样说说，就听。你这不要欺我，我当然是，对，就这样。对，我们有其他柑橘调，对啊。好，你下次把你收藏好六支，在我们这边展示一个礼拜了，好不好？一礼拜等下回家，我一半不到。公告说，豪哥个人收藏六支毕业作，为期展示一周，怎么样？要吗？哎呀，我觉得可以，很可以，这个很有主题性哎。然后再帮你买一个 Facebook 广告，这样好不好？然后再秀你个人照片，然后回家的时候都剩一半不到，把脸遮住，我用文字两个字低调遮住你的脸，这样好不好？可以吗？好，你不用遮住我的脸，去哪里戴口罩那天来，一下就认出我，对啊，对，好，对。那搞不好你脱下口罩，人家认不得你。哎，有可能，我也是这么觉得，对，我也是这么觉得，对。OK， 好，好。十分，我给他十分。十分，你给他十分。对，那这一支柑橘调，一般，我当然也是给他柑橘调，柑橘花香调。那但是一般柑橘调大概走法就是 ，you know， 就是前面很对，很惊艳，然后后面就差不多平淡无奇。就很橘子啊，这边就很柠檬啦。但是我觉得这一个居然可以把苦味做得这么的美好，这个是我特别欣赏他的地方。有可能是香材差不多的情况下，但是调香的技巧跟调香的功力是决定了这个香水高贵的价值。OK， 所以这一支我给他十分。好，那你刚刚给几分？十分。你刚才给十分，对，我给他10.3分。好，好，就是他把这种转折描述的太好了，所以你一喷就会一直想要喷下去，不知道为什么印象深刻。对啊，奇怪。好，那谢谢豪哥今天跟大家介绍，白泥平平在哪一座城堡？喷这一支，西班牙的。我都跟你
意式就是那个鸽子，那个塞哥维亚，塞哥维亚，塞哥维亚，对，你维多啊，好，谢谢你，拜拜，拜拜。